他们是一群老战友，并肩作战。退休了，变老了，但是我们不能让时光倒流。老了又怎样？我不是普通的老人。哇，你这么厉害呀！我是上网学的，向年轻人证明，我们还in，并没有 out。他们的任务从来没有结束，只要还有人需要他们，是怕没有人再需要我们。只要还有想守护的人和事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爸爸都会保护你的。他们的任务就会继续。敢不敢？当挑战接二连三找上门，我只怕没有大胆的活过。这群老英雄又将如何接招？不怕，遇到我们算你倒霉。青春老鸟，7月27号起，星期1至5晚上9点，88频道，你也可以同一天在 Me Watch 免费随心选看《青春老鸟》。